强风一吹，满天沙尘笼罩整个灯会。2016台湾灯会首次办在桃园，没想到在元宵节前一天，却突然刮起强风，把花灯吹得东倒西歪。其中金门区有几个花灯都被吹倒，还有装饰的牌坊整个被吹断，工作人员赶紧抢修，还在花灯下方放上水泥块。不止金门区，其他灯区的花灯也被强风吹到整个趴在地上。因为风太大了，所以变成就有点也没有预期到说今天的风会那么大。现场工作人员赶紧把坏掉灯笼补修，把外观拆除，只剩内部亚克力，修复后再重新装上。吹袂行啦，风伤透。风大到连工作人员要强化花灯结构都很吃力，得用钢线、钢索固定住，避免被吹倒伤及民众。比较大型的花灯会用大钢索再套上黄色安全套，较小型的针对迎风面处用钢线固定，最后再拿盆栽挡住钢线处，防止民众绊倒受伤。大型灯就是一定要拉钢索，然后小型灯一定要拉铁丝，然后一定要3点支撑，才挡得住这个强风啊！不止花灯，连铁做的装置艺术也被风吹坏，工作人员赶紧抢修。车轮的部分就是再重新装上去，然后我们会再把它强化一下。台湾灯会在桃园，没想到21号周末却出现强风，像桃园、大园、青埔都有7级阵风，而这2天温度大约15度左右。但像灯会位处空旷处，晚上体感温度只有10多度，民众要赏花灯，最好做好保暖工作，也得小心强风吹倒花灯砸人。记者陈子芬、邱子玲 SNG 桃园报道。